好像我师傅过2天要回来了。肯定是吧？是不是小城那边有动静，然后让我们去接他？大家好，我是叉子闯四海，今天又来到爱哥家了啊！一来我就看到这个这球石周边都已经在坛子里面啊种了花花草草了啊！大家跟随我的镜头去看一下啊！大家看一下啊，这个花已经种下去了啊，种了这些植被啊，种了一些这个植被。这9个坛子啊，都已经种上了这个绿植啊，非常的美观啊。然后我们进里面看一下，这个是昨天晚上从赣州直接拖过来的板子啊，现在在组装这个柜子。大哥，你好，师傅。现在在安装衣柜是吧？是啊。哎，这个颜色蛮好看的，还不错哦。大哥，你这个空调是洗了一下吗？还没洗。怎么这么新呢？我新的没以前装的，只装了前年装的。哦，前年才买的。哦，我还以为是个新买的。到时再把它搞下卫生就好了。这个是组装的衣柜啊，现在这位师傅在安装了，快装好了。这个是面板、背板吧，应该是。这个衣柜已经快安装完成了啊。这个是弹开式的吗？没有那个柜门吗？有柜门。那边还有一包。下面的是长柜门，上面的是短的。哇，一来就看到阿姨已经把饭菜做好了哈。大哥。哎。Hello。哦。准备吃饭了。no。阿毛啊。昨天没来。昨天没来。好。今天又来看你了。好。阿姨，我说阿姨要帮忙就打电话给我们，人多的时候。我自己家里没什么事啊，就没打电话把你。有事就打电话，阿姨啊。对，现在打电话。肚皮炎耶。对。现在稍微好一点了。现在就辛苦阿姨了。你也要休息一下嘛。我跟你说，天天请我来做饭。没事。怎么了，大哥？不用，我站一下。不用。不用。不用。大哥一来就这么客气，拿凳子跟我坐。不用。你坐一下啊，你坐一下。这个厨房上面啊，之前二哥为了想厨房亮一点，装了几块那个透明的玻璃，现在刚好是照到那个炒菜的那个位置。好晒，好热。好晒啊，然后就二哥用那个纸片给挡起来了，不然刚好那个太阳晒到阿姨身上，就很热了。二哥，这个 WiFi 装好了吗？装好了。有没有 WiFi 了？现在？有。这个是4根天线的吧4根。这里面有 WiFi 是吧？这主机嘛。哦。这个是。那是4根线的嘛。现在二哥家都哪个房间里面都有网了，现在。每个房间都有了。每个房间都刚好。看电视都可以看，插电脑都可以插。那挺方便的。二哥，最近房子也搞好了是吧？是。小沈也看到了。他每天看我的视频，他知道。他会看。然后呢，他什么时候过来？反正还过一段时间吧。过一段时间，大概是多久？那不知道不，反正也就是听海哥的不。反正要听过海哥就可以了。这样的。好像我师傅过2天要回来了。肯定是吧？是不是小城那边有动静，然后让我们去接他？不知道。他不是说让你过去跟他相处几天吗？陪他几天吗？所以是现在咱们搞装修，现在装修已经搞完了，你就可以过去了。还过一段时间吧。不要过一段时间了，你看这几天忙完了，没什么事，我可以送你过去，可以不？也可以啊，反正。真的，二哥，不要开玩笑哈。真的。也可以，我先问一下海哥我师傅，如果说可以过去的话，你先过去陪一下小沈，然后2个人先磨合一下嘛，是不是？相处几天看一下，培养一下感情。我田里面现在还有没水放，还要抽一下水，至少要管几天才能。也没事，就烦几天也没关系，你就这几天把田里的水给放好，好，吃饭了。吃饭了，你们吃。我已经吃了，我吃了。
我吃了再过来的。你要是吃到早上的。来，大哥，你去吃，我吃了饭再过来的哈。哦，吃啊吃。这里还有个好友。这位置要移一下是吧？先吃饭。先去吃饭是吧？吃饭。啊，等这个吧，先吃完，先中午了哈。现在温师傅的这位员工啊，已经把这个柜子给装好了。这个房间堆满了这个床垫，然后装完之后又要搬过去。看一下这个房间，昨天东西多。大哥，吃饭了。这个房间已经堆满了啊！现在，大哥你住在哪个房间？喂。哦，住在对面那个房间。住在二哥对面。对。啊。可以。你拿纸巾是吧？好好好。是。好，吃饭。然后阿姨这个房间昨天也搞好了啊，大家看一下。大哥，我刚刚一来看到这个坛子啊，已经种满了这个花草啊。是谁送来的？温总。哦，温总今天早上过来搞的吗？昨天晚上家具一起送过来，然后今天那个花今天搞过来的。哦。他昨天就带过来了。这个搞起之后就好看多了。是。这个叫什么来的？我也不知道叫什么。到时候你每天就要。他这是垂锦什么发的？哦，下面垂。那你到时候每天要浇一下水的。是，他说一天浇1次2次就够，早上浇1次，晚上浇1次。就是这吃完。吃饱了是啊，吃饱了。我刚刚吃了2碗饭才过来的。大哥，吃了。坐。你们今天过来看一下。刚忙死的啊。这就上次是希望下上个。来，我来擦吧，大哥，你去吃吧。我来，你去吃饭。放这个位置。来，小声那个手啊。好。哎呀，今天我们已经吃过了，姐夫已经回去了。辛苦了，姐夫了，在这里忙活了40几天，42天，今天43天。人家跟他说啊。是啊，你姐夫终于把他放回去了哈。打工打了43天。他就是当老板要他回去了。哦，老板带他回去也好啊，因为姐夫也在这里晒嗨了。吃饭吃点稀饭嘛。稀饭不用了，我们这吃了好阿姨啊，你们吃哈。好茶，来我来。好茶好茶。大哥我听懂了哈，好吃啊。多吃一点好茶啊，多谈一点哈。他不知道是普通话。我们也做好茶饭。对啊。快吃了。阿姨来帮你搞定吧。吃点稀饭。要么你自己装了。我不要，我不要，我吃饱了再来的。他会移进去。上次那个刚好合缝的那个柜子，像原来买的那个柜子，也是放这里不好开门。这个可以。这个好开的，这个好开，它是连了尺寸的，这个是量身定做的，就是你多大的身体穿多大的衣服，这个也是量身定做的。等一下被移到里面去的，阿姨。它这个边条是这里，哎呀，是把这里钉好，这就无缝，边上没缝就好看一些。倒是开门，这个开门很好。这个挂长衣服，这里是挂2层短的，然后这是叠好的衣服，因为尺寸就这么大。这样的衣服是5万多元的。对啊，很好，这个呢，很好，颜色也配套。柜子就要大，我们家那个衣帽间都不够放。是，我是说。就是大柜子。它这个是挂衣服，上面也是挂衣服的。上面也挂衣服，这里挂长的，是挂短的。我们就是这样挂，那上面。你这是挂这里放嘛，这里放衣服的嘛，我这挂棉毛的嘛。他棉毛不长什么？你长得老多好看。阿姨都知道。那个。放被子啊。对，放被子嘛，很好。柜子要大柜子才好。注意一下，你衣服不要乱丢了。啊，到时候挂好衣服。衣服放在里面。对。衣服做事的。对。叠好嘛，叠好放这些地方是吧？这个反正2个住的。对。是不是啊？是对的。这个是的。这边刚好。这边搞好了，过几天匡总那边把家具运掏过来了，也要。这边没有那么热，对。那边就热一些，知道不？
这边凉快一些，很好。阿姨想的很好，那边房间虽然长，但是太晒了，是的吧？这里舒服点，然后又有空调，很好。吃饭吧，阿姨。吃饭去。是我刚刚早上要手机充电，哦，要手机充电，拿我帮你充电吧，拿，充好了吧？充好了。找到了吧？大哥，去吃饭。看到了。查，去查。找到了。啊。哦，阿姨的手机可以看视频嘛？是可以。啊，那这下可以看到我们的视频了。好久没看了。好久没看了，这1个月差不多1个多月都没有 WiFi， 他看不了阿姨。他们有看的，5个月他们看流量。是要流量，划不来。大哥也去看一下啊，看视频啊。干个好瘾，好瘾。好瘾。你等下你看你自己好瘾。这几天天气真的非常的炎热啊，天气啊大概有40几度啊，然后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头条的新闻啊，49.3度哈，这个不是空穴来潮的哈，都是官方的平台说的哈。然后昨天晚上温总带着他的员工从赣州啊连夜把那些柜子啊还有窗帘给拖过来了，现在师傅还在里面安装，刚刚吃完中饭。还有就是这几天叉子在参加那个西瓜 Play 的那个嘉年华活动哈，在拉票，家人们有票的可以帮忙拉票啊。哎，你好，大姐。累死了。哎，你好，你好。好，二哥，我过去了哈。有事你就打电话。对，有事就打电话哈，二哥。你忙了要帮忙一下。好，哎，大姐。好，王师傅，我们先过去了哈，是吧？好。辛苦了，我们辛苦，你们辛苦了。再见啊。那几位师傅啊，就是那个泥工王师傅，还有他的老伴，还有一位师傅啊，他们今天来啊，是找刘工这边结算工资的啊。因为在我家里做了这么多天事啊，他们用本子记好了，他们做了多少个小时，然后现在刘工在给他们算工资哈。好了，现在我们准备回去拉票了啊，家人们。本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